抗战时期发生了一系列高官暗杀事件后，敌军对顾小梦、李宁宇、吴中国、白小年以及金生火5人进行了审问，究竟谁是老鬼？群座，我是冤枉的，我是冤枉的，你放过我，你放过我好不好？你放过我，群座，招还是不招？我没什么可招的，我求求你放过我！哎呀！到底招还是不招？我真的没什么可招的，群座，哎呀拉出去给我毙了！凭什么？因为你叫的太恶心。等会群座，我可以叫的更好听一点。那你再叫大声点，我听听。拉出去给我毙了！是，君座饶命啊！君座饶命啊！君座饶命！姐姐，来，快这边请，这边请。哎呦，你看你够辛苦的哈。哎，快坐。你想电死我你！啊，不好意思，来，这里，来，坐啊。今天叫各位精英过来，想必目的大家也知道有了1、2吧？君座呀，这种小儿科的问题还用问吗？你不就是怀疑我们当中有老鬼呗？聪明啊，聪明！易店组组长就是不同常人啊。那是，从小我妈就说我的智商超过了280。哦10以内的加减法，我倒背如流。你3+3等于几？这还用问吗？等于8呀！拉出去毙了！我告诉你，就算你把我毙了，这3+3也等于8。拉出去！就是等于毙了。你凭什么毙我？损仔早就看你不顺眼了，真是一天嘚嘚瑟瑟的。姐姐，你看你大老远的把我们叫来干嘛呀？我们那边正忙着。就一边待着去，看你我就难受。今天叫你们几位来，想必大家应该知道，在你们中间有一个人肯定是老鬼。要是按你这么说，他说的没错呀，你凭什么毙他？我告诉你，你这是胡来。我不毙他，难道我封了你啊？崩了我？你开什么玩笑啊？我告诉你，我从3岁就开始进少林寺学武，26年了，刀枪剑戟斧钺钩叉没有我不会的。告诉你，你要问我哪个兵器使得最顺手，双截棍。为啥呀？为啥呀？我不喜欢周杰伦。周杰伦是谁呀？周杰伦都不认识。周杰伦是谁呀？周杰伦都不认识。姐姐，你干嘛呀？弄得这么血腥，人家怕。边儿待着去。现在就剩下3位了，3位当中肯定有1个人是老鬼，相信各位自己也不会承认自己是老鬼吧？这样，
我出一道题，请大家回答。啊，姐姐，我最喜欢。边儿待着去。话说我在路上被一条剧毒的毒蛇五毒蛇给咬了，请问我如何能够保住自己的命，到500米开外的医院呢？请回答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哎，你来答，吴志国。据医学记载，被五毒蛇给咬了之后，正常人是无法行走5步的，不然就得死。所以我建议长官跳着到500米开外的医院，这样子你就能平安无事了。报告长官，回答完毕。回答的不错。顾小梦，你一直都没有回答，不知道你有什么样的见解呀？局座，刚刚您是问，如果被五步蛇咬了一口，该怎么办？嗯哼。哎呀妈，局座呀，这你都不知道啊？你被五步蛇咬了，你不得再找个蛇咔咔咔咔咔咔咔呀，咬你99口啊？这样你不就可以凑够500步了吗？是不啊？对不？哎呀妈呀！飞了，飞了！是啊！哎呀妈呀，我打的不对吗？哎，打的不对吗？嫌我死的不够利索是不是？气死我了，还想饶我99步，气死我了！该死！就剩下你们2个了，你们2个其中有一个肯定是老鬼。接下来我再出最后一道题，你们给我好好回答。成语接龙，心心相印。印堂发黑。印堂发黑是成语啊。印贼作父。你说谁印贼作父呢？印你作父。天天唧唧歪歪的，恶心巴拉的，我都懒得给你枪子，给我滚！哎呀啊！救命啊！你叫什么来着？吴中国。好啊好啊，吴中国最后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就是周杰伦。哎呦，不错哦。